少年相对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截然不同的两个帅哥组合，向大家花式安利你身边的少年。在我身边的这位是 AKA 然然子，今年18岁，身高1.85米，体重60公斤，性格良好，星座狮子。在我身边的呢，这位就是金瓜罗杰，年龄也是18岁，身高1.95米，体重55千克。那太瘦了，加一点，加一点，加一点。体重65千克，四肢发达，头脑聪明，然后平时勤学好问，特别努力，是少年之名努力的代表。哦，用三个词形容对方。三个词 ，A K A， 能不能搞好点 ？A I， 一个充满爱的人。K Q， 能够狙击别人的芳心。Yes， 又是 A。ACE 全能 S Yes Yes Good Good 非常棒，是是是，解读的特别好。我给罗杰的话，我给罗杰三个关键词，就是我给你啥呀？你编吧，你编。刚才我 AKA 这个调格调已经起高了一点，就很有含义。完了，对，完了，给你点中肯的评价，好吧？就是聪明、可爱、机智。点评一下对方在舞台上的表现。AKA 三个字不是白拿的。那罗老师那是相当了不起啊！我的天，那个特写一给过去，我的天哪，哥哥的鼻子是线雕，不是哥哥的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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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危险发言，不是哥哥的鼻子是玉雕出来的吧？怎么可以这么精致？想在哥哥的鼻子上滑滑梯。哇，哥哥的眼睛好大好水灵，那个特写一给过去，我的天，直接秒杀全场，神颜现场，好吧，神颜。对彼此的初印象是就觉得一小孩感觉他蛮刚的，张口就是男人就应该，闭口也是男人就应该。如果你是这种类型的人，我当时心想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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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后来一发现呢，确实还不怎么是，然后发现他还挺可爱的，就是私底下好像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人设。刚开始是练习的时候吧，我就觉得罗杰这个人有问题，你知道吗？三天腰疼，两天嘴疼的，不知道干嘛，每天都是疼疼疼疼疼疼疼，对，到处疼。但是在想罗，他是不是想偷懒，你知道吗？无力反驳呀。他那段时间生病，对，很惨。对，那段时间生病，然后我刚认识，我也不好意思，毕竟我是一个狮子座嘛，还是比较要面子的，所以刚认识就会装作出一副你怎么了？哦，这样吧，是吧？哦，就不会很关心的那种高傲的表情。爆料一下对方私下的性格，他手机壳上面写的是什么？极度可爱。对，他的 AirPods 的那个名称也叫姐姐超可爱。对，反正。这是一个充满着粉红气息的一个，说出去万一别人查我的名字怎么办？反正我觉得你就是一个充满着粉红气息，有着一个少女心的一个金刚芭比。那然然子呢？我感觉我平时比较凶，对对，每次就是早上嘛，我每次就是我每天早上起来7点刷牙，一屁股把去那边洗，对，很凶，感觉然后就起床气。罗老师怎么回应？就过去了呀。特别听话，我也不敢反驳，万一他会打我怎么办？对，凶他就过去了。过去。私底下谁更像哥哥？我觉得我更像哥哥。说什么都对，我也不敢反驳，万一他会打我怎么办？看到没？谁更照顾人？互相不照顾。互相都不照顾。各过各的。各过各的。在宿舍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？走开，还有走开，对，走开，然后。把空调开低一点。对，罗老师，我要热死了，空调开低一点。他每天晚上睡觉开24度，开18度，18度睡觉舒服啊，会冷死的吧？两个人怎么平衡一下？就是分家。不，我每天晚上就是，他每天晚上睡觉前会把温度调到24度，然后等他睡了大概5分钟，我悄咪咪的起来把他调到18度。就我每天早上起床都是。太干了，又干又冷，感冒，真的是。睡觉前做的最后一件事情是什么？调空调，我也是。起床悄悄调空调。爆料对方一个不为人知的小秘密。我要爆料一个劲爆一点的。什么？你小声跟我说一下。不行，这个不能爆料。这个可以，怎么不能爆料？想不想上的时候，想上的时候就爆。那算了，我给你留点面子。留点面子算了。
两人是来到节目后才认识的吗？算是吧。对啊，对，就是的。在节目当中还有哪些老朋友？节目当中老朋友，那他老朋友多了去了。那老朋友，这老艺术家了，那老朋友肯定多了。三年选秀，五年模拟。两个人是怎么熟起来的？日积月累吧，这个是。对，我觉得感情日久生情。同一间宿舍，有没有受到对方的影响？完全没有，完全没有，互不干涉。对，学会化妆了吗？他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对，还是不会。对。他只是偶尔会让我给他添两笔。对，添两笔。对，现在的交情是什么程度？什么程度？萍水相逢，路见不平拔刀相助。能为室友做出最大的牺牲是什么？最大的牺牲是是吗？出门的时候他还在睡觉的话给他关下门。牺牲很大。对对对，就动手啊，就对了。如果给对方借钱愿意借出多少？那得看我有多少。20%吧。多少？20块。如果现在天降一个吃美食的名额，让给谁？他去。对，因为他害怕长胖。节目结束后会想在哪里见面？成都吧。我们要去植发。我们要约去植发。如果没有了对方，在节目组的生活将会？如果没有了罗杰，我在节目组的生活将会如鱼得水，生龙活虎，虎虎如虎添翼，虎虎生威，龙马精神，百年好合。你要这样说的话，没有了染这个生活，我的生活会一帆风顺两